才能起来不容易呢。我听了张可盈说她的故事之后，我特别有感触。就像她说的，无论我们面对谁，要学会好好告别。在我小的时候，然后我们一起出去这个国外演出，当时舞蹈队里面有一个姐姐，我到现在都非常印象深刻，她跳舞跳得非常非常好。然后那个时候，当我还是一个非常内向、不敢说话的，在合唱团站着的一个小女孩的时候，我一直在看着她，我就觉得，如果以后过几年我能像她那样就好了，我们天天在一块儿吃，在一块儿玩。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没有微信什么的嘛，这样就没有再联络。然后再看到她的消息就是，她成为了自媒体，做得很好的，发展得非常非常好。我也一直在关注她，然后也给她发私信啊，我们就又联络上。然后结果又没有过1、2年，突然间再看到的信息就是她得了癌症晚期。当然我还是在关注她，我想她会好起来。然后但是再看到信息的时候，就是已经去世了。可是那时候我才上大2吧，我觉得那是我第一次意识到，就是死亡是有随机性的。就从那以后，不管是跟身边任何人，我觉得就是我们真的要好好说再见，就是因为真的不知道什么时候就是最后一个，就很珍惜，就有珍惜当下，当下，就是我们很郑重的抱一下，或很郑重的对彼此说一声再见，或者是对他的一些祝福，这些都是很有必要的。肢体开发课让大家学习怎么用肢体去表达情绪。这个训练呢叫做元素训练，有风、有水、有火，我们就分别去操作这个训练。就是你就是这个元素的本身。上一次我们面试的时候，不是有4个女孩去用肢体做表演吗？苏琪的那段肢体里面其实有一些故事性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先把概念搞清楚。就是我们的肢体是服务于我们的角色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先来最简单的水，就是你只是水，但你至于你的水是什么形态，自己决定。然后我们会给大家放一段音乐。我觉得挺有意思的，因为我是学舞蹈的人，我很喜欢去用肢体表达我的情感。来吧，你就自由的选一个地方，然后每个人每个之间稍微有一点距离啊，不要互相影响。老师，我试试啊，也看看我到时候对你不需要特别大动，你不要那个，你在旁边演冰块就好了。也可以，我真的是可以。啊，你真的反应好快哟！冰块也是水，他好厉害。来，安静，找到自己的状态，好不好？在这个当下，我唯独能够想到的就是水是流动的、缓慢的、优雅的。首先是小雨滴，然后慢慢飘落到溪水里，然后随着那个溪水在慢慢的流淌。我是在一个阳光下的小溪，在这里很享受，然后跟着这个水的流动，然后慢慢的，我享受这个阳光。还在想象，对，还在找。自己是杯子里的水，然后被打翻了，躺到地上，然后慢慢的随着它的地形在流动。对，就是这太美了，都是有点美。学过舞蹈的吧，控制欲太好了。它的每一个形体都像舞蹈，是吧？对，就是不自由。你别看它有一些美，但是实际上就是他能感受到，他感受到了水。
你看他其实他没有那么多规矩，他反倒好，知道吧？他真是一滩水。先停一下，停一下，来。刚才啊，所有人的里面，就是依林、刘璇，他们两个就做的挺好的。我想象的是我儿子拿了一杯不稳的水在杯子里晃动，然后放到冰箱的冰块，他给了我一点启发，然后放到冰块，然后我就被冻住了。你看这叙述，他没有拟人化，啊，他不是说他想怎么样，他在外部找一个没有，他就是，所以他就看起来就是很自然。依林，你呢？我想象是我上个月去雨林徒步，然后我在想那个水的感觉，就是有时快，有时慢，啊，有时候撞到石头了，所以我就想了选了一个这个地方去感觉一下当时的感觉。依林没有经过这个专业的形体训练，所以他没有一个姿态感，但是它的质感会让我相信它是水。那其他大部分的人还想着我怎么美，我很美，我很美，没有水不会知道自己美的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就是尤其是舒淇呀、新月学舞蹈的，哎，脚哪有一个水脚绷得那么好，你知道吗？太美了，规则感太强了。这是我的肌肉记忆，可能这个是我的身体，它自己我控制不了它，压力。肌肉记忆，肌肉记忆，对，所以要改变呢，明白吧？你要感受那个东西，在你的想象里建立起来，啊，不要去演，好不好？是不需要任何动作。也不是不需要任何动作，就是你不能为了动作而动作，你感知到什么，你才去做什么。这是基础训练，就是让你不断的去接近那个真实的感知。我觉得就是首先要把自己交出去吧。就有很多人接到剧本以后，他都还是在自己当中，他并没有在角色当中。对啊，就是你要热爱心中的艺术，不能热爱艺术中的自己啊。你得把你的身体腾空。让给这个角色的灵魂。好，那咱们进入下一趴。风怎么疯啊？风是什么样子的？要想象。哦，吹走了，吹回来。来呗，来。先是有规律的小风。渐渐的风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就是乱刮的风，左边刮到右边，又刮到前面。你们两个人就是自我留的太多了，就是还是舒淇在演风，婷婷在演风，你是风。明白吗？就是风哪有什么表情？就你们俩，这，你想转就是转，这是很自由的一个状态，就是放松，放松，来，来，停下来，来，张可盈继续来看他。想象自己是一个风来，感觉在被吹，然后又被刮。真的让我看到它就像一个风铃一样，就一直在转，然后风的那种感觉。可盈很投入，他把我带入了那个风的情境，我相信那是真的。那刚才，好，停一下，刚才他在那个汇报演出那个表演的时候。他是有舞蹈功底的，但是他刚才是不是没有跳舞？对，他只是自由的在旋转，你也在转，但是你的区别是什么？什么？
舞，小腿舞，就你懂那个啊？就是符号感、姿态感，不要那些东西，你懂吗？来吧，最后一个火吧。你想火怎么演？烫是吧？你演的是？他最后总结他元素训练，他都是演了个疯子，都疯了。来，音乐。看柴火在烧了。可以的，想象力很好，非常可以吧？被风吹着，对，不错，可以不错对对对。这是比刚开始的时候都要好，所有人都是有进步的。好了，我们刚才呢都热身完了，那么接下来你们需要带入情境当中的角色，然后去感受音乐里面的情绪，用肢体来演绎。第一组呢是谢依霖、熊黛林、刘璇。第一组啊，你们的情境呢是，你们是曾经的3个最好的闺蜜，但是已经人到暮年了，你们再次来到了你们熟悉的地方。明天它就要拆了，请用你们的肢体配着音乐，演出你们曾经在这里发生过的故事。好，可以。你抢主角，你背叛。那我们台词照旧。对，以前面一样。来，3、2、1，开始。这样很好啊，还能不能跳啊？都这么久没来了，我也不知道，试一下吧。行，身材还是那么好，还好。我那时候，哎，你们2个早就到了。哎呦，选。哇，这里变样好多啊！你看，以前我们连，哇，这么长的队伍，是。但是现在一个人都没有。怎么了？我们不是要来跳舞的吗？还跳吗？跳啊！还跟我跳吗？你还抢我位置吗？你会生气吗？我生气就不来了。对不起。我们来干嘛的？跳啊！最后一次。今天就给他跳那个最多人喜欢看。我们以前下面多少观众啊，比你们人多多啦！这首太悲情了 ，OK？ 忘了我们是什么吗？来吧。忘了吗？手忘了呀？忘了。往右看，再往左看。我老是忘。那你都不能站中间，我跟你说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踩，小心哦，踩，右脚，换左脚。哎，我这好像还没有生疏哎。羡慕羡慕，最美的，谢谢。好。哇，好棒，好棒。说往左看往右看的时候，其实是挺生动的，因为3个人交流上了啊，前面就是交流不上，我估计自己心里也挺着急。